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小马视频，我是小马，今天再给您分享一期购物员和 Doke 的视频哦。不过在分享之前呢，首先我还是先感谢一下能够开通我 YouTube 频道会员的朋友们，您的支持呢是小马一直做下去的动力哦，真的是非常的感谢。好，那咱们开始今天的主题吧。什么内容？大家请看我的标题， Doke 购物员应用程序的编译与打包，好不好？是这样，咱们用购物员开发一些应用程序，然后呢咱们要把它打包成 Doke 的镜像。今天呢我会有些 know-how 呢介绍给大家，今天呢咱们就来学习一下。好，咱们看一下知识点啊，就一个，在 Doke 容器上打包购物员的应用程序该怎么做。今天呢我给您打包的仅仅是一个执行程序，其实外部程序也是完全的没有问题哦。然后呢我今天的课件呢都会分享到我的小马部落会员专区，有兴趣的朋友您就下载一下吧。 OK， 首先先给您访问一下这个购物员的这个 Doke 镜像官网啊，大家请看，就是这个网址，我呢把网址已经放到这个地方，有兴趣的朋友您就拷贝粘贴试一试啊。我呢已经把这个网站呢给您打开，在这个地方呢是官方的一个镜像，有各种各样的购物员版本的支持，好不好？比如说咱们前两天给您讲的最新的 1.15.7 是吧，它呢都支持，完全的没有问题哦。今天咱们就是要操作这个镜像呢来完成咱们的一些个工作，该怎么做咱们马上实践一下、哦、然后呢我今天给您实验的平台呢还是采用这个 Amazon 的 EC2， 好不好？我呢在后台呢已经给您打开了这么一个 EC2 的终端，咱们看一下我现在正在使用的版本号，对吧，是 Amazon EC2， 这个是 Amazon EC2 呢， Amazon Linux 的第二个版本，好不好？它的支持是到2023年。 OK， 那咱们就在这个操作系统上实验一下今天咱们 Doke 的所有的内容啊。首先干什么，咱们先下载这个购物员的镜像，好不好？马上开始啊。Go， 哎呀，我还是爱说 Go， 所以说今后我也会、多做一些购物员的视频啊。Doke 视频肯定我要经常做下去，然后呢购物员也要经常做，同时呢再过一段时间吧，我会开 AWS 把这个语言框架集成起来，哎，既能开发又能测试，非常好啊。好，吹完之后咱们看看啊， Doke Image LS 是有了，大家看我本地有这购物员是吧， NGS 是我一直就安装的东西嘛，对吧？ OK， 那么该怎么做，首先咱们有这镜像之后，咱们先简单的执行一下，看看咱们安装的这个镜像是否可用，好不好？咱们试一下用这个命令，这个命令干什么，这个命令是在这个镜像里面执行一下这个 Go version， 好不好？ OK， 试一下，清一下屏，Go version， 大家请看这个镜像里面的购物员给咱们返回回来是 1.15.7， 没问题对吧？ OK， 这个执行是镜像啊，是这个镜像里面的，我本地是没装嘛，对不对？ OK， 好，那咱们再接下来进入这个镜像，好不好？进入这个镜像的目录结构，咱们看它一下，通过这个命令可以进入这个镜像里面去，清一下屏哦。OK， 大家请看，我现在已经在镜像里面打这个 ls， 比如说杠 l 之类的，看看里面的目录的内容，然后呢咱们回到它根目录再看一下，都没问题，这就是一台 Linux， 对不对？完全的没问题，咱们可以对它进行各种各样的操作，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退出啊。然后怎么做，是这样啊，我呢先在本地打包一个 Doke 的应用，然后呢咱们部署一下，好不好？咱们一点点做。首先我在本地咱们先编一个简单的购物员的文件啊，清屏，我编一个 nano Mango， 没问题吧？拷贝上咱们这个 Hello World， 购物员非常的严谨啊。然后最近对这模块知识也非常的好，真的是一款不错的软件啊。其实我还想开课给您讲讲这 FinTech 呢，到时候再说吧。然后咱们写一个这个 Dockerfile，FinTech 不也是非常流行的吗？主要用购物员开发。OK， 咱们这 Doke 文件看一下，咱们用这个 Doke 的这个镜像的版本，然后呢把这个 Doke 容器里面的这个目录设为是咱们的工作文件夹，然后呢把我本地的 source 加上去，然后呢在我这个文件夹里面把这个 source 呢进行编译，然后呢下次再运行容器时候呢让它直接的运行我这段程序，这是我这个 Doke file 的意义啊，咱们拷贝。你如果说您这 Doke file 看不懂，可以看看我其他的这个 Doke 课程啊，都给您讲过。好，拷贝过来，存盘退出，然后退出，看一下，都在这儿了，没问题对吧？Mango 文件，然后 Doke compose YML， 同时包括这个 Doke file 都在里面。OK， 接下来大家请看，我呢用这个方式把我现在的这个内容呢进行一些个构建，好不好？咱们试一试啊，构建的这个标签呢是这个口妈 go， 然后冒号 v01， 认为我是第一个版本，可不可以？ OK， 我现在马上构建啊，大家注意看，
当然，大家请看，我这写了四个字，叫做单纯构建，好不好？好，那咱们先这样吧，咱们先清屏都。看一下我现在的 image， 大家请看，我现在用这个 GoLang 的 image， 然后呢，这个 size 大概是300兆，对吧？咱们记住这个大小啊。然后咱们单纯的构建，咱们是基于这个 image 进行构建嘛，对不对？好，那咱们构建哦，基于这个 image 构建完之后，我清一下屏，应该是构建成功。咱们呢再看一下，大家请看，我新构建了一个叫做 comago， 对吧？是 V01， 这都没问题。大家看 size。因为我加了点代码，然后又编一下，所以说呢，由300兆变成了302兆，好不好 ？OK， 这是单纯的构建，然后呢，咱们就可以执行我刚才那段 Hello World 程序了。通过这个命令呢，执行一下，注意看 ，Hello World 出来了吧？说明什么？说明咱们的 Go 的源代码成功的编译，并且成功的打包到我的这个 comago 这个镜像里面来了。这个 comago 镜像呢，就可以使用了。但是问题是，咱们大家想想，这个 Go 语言呢，它是基于编译运行的，也就是说，我编译完的代码呢，只不管在哪个 Linux， 其实都可以运行，对吧？只要它是存在着最基础的 Linux 的引用库，那么我干嘛还要使用这302兆？这302兆对于我来说没用，对吧？都是一些我不用的东西，我打包我在生产环境中去使用的话，尽量越小越好，越易于使用越好，对吧？那么该怎么做？我就不想使用这种单纯构建的方式，我想使用什么？大家看我下面分阶段构建的方式 ，multi-stage build， 好不好？咱们用这种方式呢，咱们再重新打包一下，您看怎么样？咱们呢就实验一下，好不好 ？OK， 首先清一下屏。咱们看啊，我接下来怎么做？接下来我呢再编译一下这个 docker file， 这个内容呢可就变了，变成什么？大家看啊。我先把我这个 docker file 修改一下，咱们由这个 docker file 变成下面这个 docker file。哎，坏了，稍等啊，我拷贝过来啊，我拷贝完之后再给您讲解啊。OK， 咱们看一下啊，咱们呢引用的从这个 docker file 里面，咱们引用这个 GoLang 的 image 没问题，然后呢把它做给它一个标签，变成什么？变成这个阶段呢，仅仅是编译阶段。然后呢，编译阶段都需要什么？需要指定一个工作文件夹，需要呢把本地 source 加进去，然后呢需要编译。这样的话，大家请看，运行到这行代码的时候，咱们在容器当中就有了一个，大家请看，我输入到 main 嘛，就有了一个 main 的执行程序。其实咱对咱们 Go 语言来说，只要用到这个 main 的这个文件，这个执行程序就够了，其他源代码呀，什么其他的环境我都不需要，对吧？咱们只要拷贝这个文件到任何的小的 Linux 去就可以执行了，对吧？那么好，我呢把上面这四行叫为编译阶段，对吧？ as build stage， 接下来大家请看，我又准备了一个打包阶段。这个打包阶段我使用的 image 是最小的 Linux 核心 Alpine， 对吧？我呢把我刚才的这个打包好的 main 只要拷到这个小的 image 里面去，是不是咱们在发布时的容器的 image size 就会非常的小呢？对吧？怎么做？大家请看，打包阶段我引用了最小的 Linux Alpine， 然后呢指定一个工作文件夹，然后重点来了，大家请看，我从编译阶段的这个 image 中拷贝这个路径下的这个 main 的程序到我这个 Alpine 的这个路径下，也就是说，刚才编译阶段的文件，我呢把它拷贝到我新的镜像当中来，好不好？然后呢，我的整个这个打包新的镜像的进入点呢是这个点 main， 哎，这样的话就完成了。打包阶段跟这个编译阶段呢分开，然后咱们发布时候呢，发布的是打包阶段后的这个 image， 好不好？咱们呢再实验一下。OK， 说完之后，咱们。刚才 Docker 文件已经建好嘛，对不对？那么咱们通过这个命令再打包成 comago v2， 咱们看看效果。Go， 正在打包，因为是这样 ，Alpine 我是第一次运行，所以说它需要从这个 Docker Hub 上给拉一下来啊。然后咱们去看一下现在这个镜像，看看这镜像生成了有什么区别啊？我看看啊，咱们大家看这个位置。comago v02 对吧？这个 v02 大家请看，这个 size 多少？只有 7.66 兆，和刚才的这个 v01 相比，这个 size 是天壤之别。
对不对 ？OK， 这还不算完，咱们呢实际运行一下，看看这个 V02 能不能够使用，对吧？通过这个命令，咱们试一试啊。如果这 V02 还能够使用，就说明咱们第二种这种分阶段打爆方式呢，可用，对吧？而且呢，效果不错，试一试啊 ，Go。大家请看，我的 CommandGo V02 其实是可以正常的执行咱们的 Go 程序的，而它的 size 呢只有 7.66 兆，非常的小。这个呢，其实我觉得更适用于咱们的生产环境，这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技巧呢。今天呢，推荐给大家，好不好 ？OK。以上呢就是今天给您讲解的所有的内容了，好不好？我今天的代码课件呢都会放到我的会员专区，有兴趣的朋友您就下载访问一下吧。 OK， 那这个视频就给您分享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咱们在今后的视频再见吧，拜拜。